318学运让不少的意见领袖因此而爆红了。我们接下来就带你来看到，像是出身新党的青年军的王秉忠，他因为挺服贸而声名大噪，又特别是他在这个现场，我们看到白狼那次去踢馆的时候唱的中华民国颂的破音也实在太经典了，所以呢被大家纷纷的来传阅。那么现在他设立了一个专属的后援会，粉丝人数你很难想象已经超过了林非凡的国际后援会，加上他的名字很像是知名的制作人王伟忠，所以呢今天就连陈伟霆都公开的邀约王秉忠，秉忠哥你可以来参加明天星期六人民议会，但是也亏了他一下，我们带你来看看怎么回事，而王秉忠又会不会在明天出现呢？他们人民开议是要讨论什么内容，有什么议题，还是说人民开议如果变成人民公审那就不一样咯，这是搞批斗，那不是民主哦。担心人民议会变成人民公审，王秉忠对于陈伟霆的公开邀约周六来一场开会他也出招。我们都不是立法委员，在里头用这些公家资源哈，其实嘛是拍谁，干脆我们就公平公开的找一个时间，找一个地点，如果说他们有100个国民、100个人民要开人民的会议，那我们要有100个人民进去，这样才对等嘛。要开会先谈好对等条件才会去，但上午陈伟霆提出邀约时，王秉忠又被亏了一下。和平理性的跟加入二十人就是同学小组讨论，就你也可以来讨论，会王伟忠的，王秉忠啊。我并没有刻意的要去凸显我的名字和王伟忠的关系，是他们要不断的这样子附送，那如果真的造成伟忠哥的这个不便或者不好意思，那我们表达歉意。不止名字和王伟忠相近，王秉忠挺服贸也因此声名大噪，频频上政论节目舌战群英，让他人气飙升，还有人恶搞帮他成立了中国队长秉忠哥粉丝团，人数还高达3500人，大胜林非凡的国际后援会。其实他在中国早有一片天，微博粉丝已经冲破8900人，新浪博客点击量还高达21万，是官方认证的精英博主，拥有众多忠实粉丝。虽然王秉忠跟林非凡、陈伟霆理念立场不尽相同，但是大家都因此爆红。记者综合报道。